的地盘，超凹凸不平。你看那个左边吗？哇，这边才是噩梦才开始吧？天堂路哦。嗨，我是水路边的 Jeff。今天是端午的连假，所以我们想说，我们就避开车潮，我们选择前一天夜冲。我们今天来的是日探森林露营区。当选择要夜冲后，我就意外的得知这一次的端午连假，国三有实施高乘载，所以还好我们有夜冲，不然我们现在要12点以后才能开始上国道。然后这一次的露营啊，我们会以我们的生活进行拍摄，就不会拍营区介绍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营区原则上是不推荐大家来的。原因是因为它的路面真的非常的颠簸，就你真的无论怎么小心，一定会踩到。不知道是因为是私人道路的关系，它又窄又颠簸，而且它一直有那个牌子上面写要注意重车出没。我开始想说是要小心重型机车，想了一下怎么会有重型机车来跑这种越野路，然后后来我们就真的遇到一台重车，它叫做砂石车，超小的路面。然后又颠簸，它颠簸是那种一直三角形的这种，要一直蹬这样。而且那个砂石车技术超级好，如果你有在看这支影片，我给你一个赞。然后冰箱的话也是超小一个，给你们这整区的5帐做使用。所以我觉得他们真的蛮可惜的，草地保养的这么漂亮以外，他们还有一个热水，就是有佛热水的洗手台，你一打开就直接水热，感觉是直接有热管的那种。他们是非常爱护自家营地，但营地外的可能就比较没有办法受管理控制。哦，我昨天真的是人生第一次开山路开到这么焦虑了。好啦，那我分享先到这边，我先去吃饭喽，拜拜。我们上一次可乐知乐冰失败了，是吧？我们这次准备一个更大罐的2000ml，这罐那么大罐，我们也给它冰3个小时。我们先试试看，然后制成一样是咬爆深水炸弹完成，走吧？走吧。现在时间11点45分，我们2点45分过来看它。本次制作加码，网络上最近也看到一个布丁冰棒，这超冰多久？没说，又没说，没说啊。但冰棒应该是冰到冰冻吧，应该没有什么问题了吧？是吗？好像没什么冰点的问题。跟我们上次差那么多。我没有看到3个小时。然后冰到很痛苦。没错。数个小时后，我们再回来吃冰棒。期待欸。又开得真漂亮，真可爱。希望它出来也这么可爱。我们这次照着他说的3个小时，我觉得它看起来就是可乐啦。下次再来。要不要一杯？爽他们说韩国人很喜欢的一个炫炮喝酒方式，这个瓶身嘛，然后摇到从6点开始到2点，再到11点，这样会有自然的产出一个龙卷风。会有龙卷风。你今天如果跟朋友啊约喝酒，你就会很自然的拿出来。喝酒啊！今天白嫖了隔壁上的红酒炖牛肉，是不是？现成的。我已经煮好1包了。我把小椅子做垮，那100-200不是问题，重点是你把它做垮这件事情。也不是，以后出去一次跟你讲1次才是问题。红酒炖牛肉是真的有加红酒。对啊。你的问题不是的原因是。这个面我跟你讲，也是超好吃，真的。它这就是煮完之后会有一点点拉面 QQ 的外形。
我跟你讲，你们这个我可以解释。我本来放的好好的自重，然后他们不知道是谁掉了一包年糕下来，就直接刷年糕就歪了。啊，好可爱哦！哎，他们那个比较漂亮，比较自重啊。你愿意再冰2根？我觉得还不错啊。就是布丁雪糕，它真的很冻，很冻啊。你说它很甜哦？哇，真的好甜哦！好甜。它就是红酒，然后有很甜，然后又有气泡感。下来啊。这次抽到的新 Lolo， 我们针对 Lolo 这个帐篷也是第一次看到，也没做什么功课，我们就分享一下我们这次使用觉得它很不错的地方。它的侧门这边一样是可以卷起来的双层，然后纱网是属于我们这种小屋非常透风的这种纱网，所以你们只要开纱网，风就灌得进去。这一片一样可以把它拉出来当前庭部这样做使用，再延伸出去。它卷起来很好看，里面还有几何图案。然后这边也可以再打开，卷在这边，一样可以开到那边，然后卷到这里，滚起来透气。因为这是人家的内帐，就不给大家看了，你们就自己想象一下，这个屁股感觉很棒哎。难怪他们说他们把电扇从后面吹，原来这边有一个屁股可以吹风。它这个纱网是透风，然后里面那也是透风纱网，所以它有2层。而且其实它这么低，有一点保护隐私的作用哎。然后它撑顶的地方高度我不知道多高，总是非常非常的高，没有错。所以你在里面原则上是不需要弯腰的，不用害怕。你要说这个帐篷有没有坏处？有啊，重新有人分享这个帐篷好像要下22根钉子以上，好像跟金字塔差不多吧？那你就一次拉2个节点哎。对啊，好酷哦，感觉很稳。内帐里面它是一个高高的挂顶，剩下3个角的挂点都是扣环设计，就你不用针对它的内帐再做下钉的动作。然后1、2、3、4面都有纱网，非常的透气。以上，我们现在要做科尔必斯奶冰，600，1:4，所以这个也要到150，感觉很甜诶，这么多哦，好不踏实哦，好不踏实哦。这也是冰3个小时吗？3到4小时。3到4小时哈，这应该算是可尔必斯奶绵绵冰吧。经过先打针。现在应该就刚刚好，我先插中间看看，就有那种剉冰绵绵冰剉冰的感觉。如何？很好吃哎。它不会是的。我们基于自己是开轿车的立场，只要是轿车跟休旅车，我都觉得这个外面的山路太伤皮了，所以这个营地我们是不会，应该是不会再来，除非我换车。但其实我知道还有很多那种越野车玩家，可能开Gini或者是大越野那种，喜欢走那种越野路来使用那个车的性能。那我就觉得这个地方很推荐给他们。那我们这次的分享就到这边喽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帮我们订阅按一下喜欢。那我们就下次录音再见喽，拜拜。